这天一冷，支原体感染又多起来了。孩子不发烧后呢，却一直反复咳嗽。那为什么会反复咳嗽呢？家长要警惕这个原因。多数情况下是感染后气道黏膜受到刺激，它就会产生更多的粘液，把这个病原微生物它给包裹住，然后通过咳嗽把它排出气道。但儿童咳嗽反射比较弱，痰咳不出来，就会淤里化热，引发肺热，就更加容易导致痰液粘稠，咳不出来，导致咳嗽反反复复。如果明确的是肺炎支原体感染的，我们可以用阿奇霉素。如果高热38度以上，要用退烧药，比如布洛芬、对乙酰氨基酚。但对于窒息性咳嗽，也要配合用对症的儿童止咳药，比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是临床常用的中成药，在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的同时，也有一定的抗病毒作用。有研究表明，阿奇霉素联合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使用，对于支原体肺炎的治愈率是单用阿奇霉素的1.739倍，而且还能缩短病程，减少阿奇霉素的耐药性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是通过清肺热，使痰液变稀，让病毒能更好的排出体外，痰液咳出来了，呼吸道分泌物自然就减少了，咳嗽也会慢慢减轻。我讲明白了吗？